不会生。你们不是说长胖吗？但是其实我真的很难吃东西。哎呀，这是杭州的特色菜，什么食人鱼。Hello， 我刚刚到杭州了，就是明天要参加一个航空的落地活动，所以一会儿要搭一下衣服，然后呢，水果不能多吃，因为一会儿我要去吃杭州的特色菜。然后，其实我一直想说，你们觉得我适合什么样的发型？就我很想换一个发型，来跟我来这里来。吓我一跳！你什么时候过来的？就在这个浴缸里跳一跳舞蹈。其实我觉得其实是挺想看电视的，舞蹈是，就是我的手机。红爆虾，是航班菜吗？航班啊，航班。那个虾是航班菜吗？旁边的人看我就跟看神经病一样。不知道他干嘛，这个人穿的花花绿绿的，在这里蹦蹦哒哒，跟多动症一样。还要玩胸脯。你看，他正在吸毒。你看他正在吸，我已经打死了。你看我给你看个东西，你看桃子水，我滴了一瓶。你看我的字母还是什么 ？2000 years later。到了。这家吧。这家是无聊。油宝虾，我要给它拍动了。爆虾了！哎呦我的妈，吓我一跳！特色油宝虾。哎呀，这是杭州的特色菜，什么食人鱼？食人鱼，三鲜汤、泡菜、萝卜、花蛤、带鱼、牛肉、包菜、炒菜。洗个澡，去睡觉了。看着这个桃子好吃，去洗个桃子吃。其实你们胖的人不要减得太瘦，因为我觉得当你瘦了长不胖的时候，你就会很痛苦的，就跟我是一样，每天都想要增肥，但是它不长，你知道吧？你知道瘦的人长不胖也是多么痛苦的事情。你知道你说这段话我觉得会被打，但是呢，这真的是我的痛苦之处。哎，不然我每次表演就不用穿那么厚了，还要穿外套，春夏秋冬都是外套。好了，现在我已经躺下了，明天一切顺利，晚安，明天再去吃好吃的。